从明天开始，你可以尽情的去谈恋爱，我再也不会干涉你。怎么了？开心的说不出话了啊？这店怎么还不来啊？我去看一眼。你不许走，蜡烛还没吹呢。我衣服很贵的。你奇怪，你生什么气啊？从明天开始，想做什么就去做。如果遇到不错的人，千万不要放过他。我都相信你，一定没问题的。你干嘛这么肉麻呀？想死啊？你别以为说这些好听的话我就能原谅你啊！今天的事，你给我忘了。会忘记的。好了，时间到了，我说完了，晚安。少醉，谢谢你今天陪我过生日。不过呢，一码归一码，今天的账本小姐以后再给你算。知道了。那明天见喽。好，明天见见。